隔壁家阿伯去搬出旧楼，可愁坏了儿女。他那一起是关在花样里，朋友想要演戏。一我三句，老板走了后，跟他是没关系。他说他老了，住惯了这里，心房大大的，不想写道理。生活他就这么继续，也许不太尽如人意，也许就这样才显出生趣，才好秘密一些些可以。说他下就生活在这里，二三年的书也不稀奇，这么的想过原来回不去，也曾要梦要往里出去，幸亏你爱我。